1842年，美国医生约瑟夫·布坎南经过多年研究，提出了一个当时非常超前的理论——接触感应。巧合的是，这个理论在世界各地的民间传说中都有相似的影子。很多人相信，那些死得不安、含冤或有强烈遗憾的人，往往无法顺利离开人世，他们的灵魂会依附在某件物体、某块土地，甚至某个空间里，不断重复生前未完成的事。如果心愿无法了结，灵魂便无法安息。时间来到1972年12月29日，这天晚上，美国东方航空401号班机从纽约肯尼迪机场起飞，飞往1700多公里外的迈阿密。飞机型号是当时最先进的洛克希德 L1011 三星客机，机龄只有4个月。它拥有完善的自动驾驶系统，被认为是当年最安全的机型之一。机上共有163名乘客与13名机组成员。机长鲍勃·洛夫特55岁，是公司最资深的飞行员之一。副驾驶斯托克·斯蒂尔和二副唐雷波也都是经验老道的飞行员，飞行时数超过5500小时。圣诞节刚过，新年将至，机舱里充满节日气氛，乘客们兴奋地交谈着假期计划。空乘人员微笑着发放饮品和小礼物，一切看上去平静而愉快。晚上11点半，迈阿密的灯光已经出现在驾驶舱前方。机长打开广播，语气轻松地说：“欢迎来到阳光之城迈阿密，外面气温华氏70度，夜色非常美丽。”广播刚结束，副驾驶便拉下起落架准备降落。然而他们突然注意到前起落架的指示灯没有亮。在当时，这代表2种可能：一种是小问题，灯泡故障；另一种是严重问题，起落架根本没放下来。机长立即联系塔台，申请延迟降落。塔台指示他们升至2000英尺，在机场西北方的大沼泽上空盘旋，并尽快确认情况。飞机调整到高度后，机组打开自动驾驶，开始排查故障。几人重新装拆指示灯，切换电路，检查面板，但没有任何反应。为了确认起落架是否放下，机长让二副雷波下到电子设备舱，从观察孔查看实际情况。驾驶舱里，3人依然在低声讨论，气氛越来越紧张。那时的他们并不知道，真正的危险并不在起落架。11点41分，副驾驶忽然抬头看了眼仪表，心头一紧。我们是不是改了飞行高度？机长头也不抬。没有啊，我们还在2000英尺。副驾驶盯着指针，声音发抖。不对，我们调高度了。机长猛地抬头，正要拉操纵杆，警示灯同时亮起。下一秒，401号航班以每小时227英里的速度冲入迈阿密大沼泽地，飞机左翼首先触地，当场解体，引擎爆炸，机身被瞬间撕裂，火光吞没了夜空。巨大的冲击让乘客毫无反应的时间，原本满载笑声的航班化作了一片地狱。救援人员花了数小时才进入事故区域，现场长达400米的残骸带上，到处是扭曲的金属与燃烧的泥沼。机长洛夫特被救出时仍有微弱呼吸，却在几分钟后离世。二副雷波在送医途中不治，176人中101人遇难，75人奇迹生还。调查人员在残骸中找到了黑匣子，通过录音，他们发现机组在最后7秒的对话中，仍以为自己在盘旋。事实证明，起落架其实已完全放下，真正故障的只是那颗价值12美元的灯泡。由于自动驾驶在被轻触时会自动解除，调查员推断在机长或副驾驶排查时无意碰到了操纵杆，让飞机缓缓下降。因为下降角度极小，外面又漆黑一片，机长和副驾驶都没有察觉到。直到警报响起时，一切已经来不及了。这场空难震惊全美，被列为美国历史上最严重的坠机事件之一。事故原因被定性为人为操作失误。公司在赔偿和善后后，
将残骸中还能使用的零件拆出，安装到其他同型号飞机上。人们以为事件就此结束，但没人想到这场灾难的后续才刚刚开始。1973年春天，距离401航班坠毁不过几个月，一架相同型号的东方航空班机从亚特兰大飞往迈阿密。飞行途中，机组人员正在自动驾驶状态下吃晚餐，突然机舱底部的电子设备舱传出咚咚的敲击声，声音低沉而有节奏，就像有人在里面求救。工程师以为是机械松动，便带着工具下舱检查，结果整个舱室空无一人。他环视一圈，准备转身回驾驶舱时，余光忽然捕捉到角落里有个影子。他猛地抬头，只见一个身穿机长制服的男人笔直地站在那里，一动不动地看着他。那人的脸色惨白，眼神空洞，像没有生命。工程师吓得后退2步，正想喊人，那个身影突然消失了。他冲上驾驶舱，满脸惊恐地告诉机长刚才的事。可是其他人都没看到任何异常，大家是当他太累了，紧张过度。可奇怪的是，从那天起，类似的报告陆续出现。越来越多的东航员工声称，他们在航班上看到人影，有人看到驾驶舱门口出现一个陌生的身影，有人说在头等舱靠窗的位置坐着一个穿制服的男人，还有空姐说在厨房的不锈钢反光面里看到了一张模糊的脸。更让人毛骨悚然的是，这些人都说那张脸酷似在401空难中丧生的机长洛夫特或副驾驶雷波。传言一开始在公司内部传播，随后越传越广，不少人都开始避开那几架装有401残骸零件的飞机，而这其中编号为 N3181A 的飞机被点名最多，因为它使用的零件最多，也最常被报告出现异常现象。公司高层一开始并不相信这些说法，直到有一天，公司副总裁弗兰克亲身经历了一次。那天，他准备从迈阿密乘机出差，提前登上 N3181A 号班机。走过头等舱时，他看到一个背对自己的机师站在窗边看外面，他以为是机长，就上前寒暄，今天的航线天气不错。对方缓缓转过头，语气平淡的毫无感情，注意飞行安全。弗兰克愣了一下，总觉得这张脸在哪里见过。再仔细一看，他的心猛地一沉，那人竟是几个月前在空难中去世的机长洛夫特。他吓得头皮发麻，回过神来时，那人已经凭空消失。几天后，这件事在内部传遍，员工们议论纷纷，连飞行员都开始忌讳执行这架飞机的任务，而怪事似乎还在继续。一名机师在起飞前例行检查时，看到驾驶座上有人，他走近一看，竟是雷波那位早已死在401航班上的副驾驶。雷波神情空洞地看着他，声音低沉：“我已经检查完毕。”话音刚落，人影瞬间消散，机师当场吓得瘫在座位上。不只是机组成员，连普通乘客也开始遇到奇怪的事。有一名女乘客提前登机，发现自己旁边坐着一个穿制服的男子。大人低头沉默，脸色惨白，死死盯着驾驶舱方向。他刚想问是不是机组人员，对方却在眼前慢慢消失。还有一批负责飞机餐的地勤承包商，在厨房准备食物时，看到一个模糊的人影站在角落，几个人吓得当场丢下托盘往外跑。后来他们一致指认那张脸就是401航班的机长。公司开始紧张起来，一方面谣言在扩散，另一方面航班运行受到影响。部分空乘已经拒绝执行设计那架飞机的航线。为了安抚员工，东航请来牧师登基祈祷驱灵，但完全没用。几乎每隔几天就有人声称再次看到了他们。更诡异的是，这些鬼魂似乎只出现在和飞行安全有关的地方。他们会在驾驶舱、电子舱或厨房附近出现，从未出现在乘客座位后方。而每次出现，他们说的内容永远只有一句：注意飞行安全。有一次，一位空姐在烤箱的玻璃反光中看见一个模糊的男人影子，
嘴里喃喃着小心火源。他被吓得立刻跑出去报告机长。几天后，那架飞机的发动机真的发生了小规模回火。短短几个月，灵异报告像病毒一样蔓延。东航高层一度认为恐惧会影响公司形象和收益，于是他们开始对所有相关内容下封口令。内部规定，任何员工不得公开谈论401幽灵事件，违者直接停飞处分。但封锁消息并没有阻止传言，反而越来越多的媒体记者开始调查。一些飞行日志被曝光，上面出现了大量被抹去的空白页，那正是传闻中出现异常的航班记录。公司最终采取了极端措施，他们悄悄将所有安装过401号残骸零件的飞机召回，重新更换了全部部件。从那之后，所有的灵异现象都消失了。灵异事件的报道越传越广，社会舆论沸腾了。外界纷纷猜测，那些在401航班遇难的机组成员也许并没有真正离开，他们的灵魂可能就附着在那些被重新利用的零件上，继续工作。不少记者采访了东航员工，有空乘说，夜航时常听到驾驶舱后有脚步声，却没人走动。也有机务人员发现，仪表台的数值总被人调整过，像是有人在看不见的地方替他们完成检查。传闻越传越广，东航形象受到冲击，公司紧急辟谣，删掉所有异常报告。连美国飞行安全委员会也出面否认，但内部通讯里的确出现过来源可靠、值得观察的备注。媒体持续追踪401幽灵航班成了热门话题，人们害怕却又好奇，因为那是一场真实的空难，而几乎所有目击者都是公司内部员工。最终，东航彻底封锁消息，悄悄回收了装有残骸零件的飞机。自那之后，灵异报告彻底消失。多年过去，401航班的故事依然被提起。1997年，东方航空破产倒闭，但那场坠机留下的痕迹还在。一块残骸被陈列在佛罗里达博物馆，另一块则被放进华伦夫妇的灵异馆，就在安娜贝尔娃娃的旁边。奇怪的是，所有目击报告里从没人同时看到机长和副驾驶，他们总是单独出现在厨房、在仪表台、在起火过的舱段，每次只说几句话：我已经检查完毕，小心火源，注意飞行安全。有人说他们是在警告，也有人认为那是弥补，因为那场坠机本就是人为疏忽，而他们把内疚带进了死亡。心理学专家解释，强烈的责任感会在意识中留下印记。如果真有灵体记忆，那他们可能被困在那架飞机上，不断重复检查、确认、预防的动作。在他们的世界里，航班从未坠毁。有幸存者回忆，坠机前机舱异常平静，没人惊慌，没人察觉危险逼近。那份诡异的宁静成了他们永远的记忆。多年后，他们在梦中仍看到同一幕：飞机盘旋在夜空，灯光闪烁，机长低头检查仪表，那趟航班似乎从未降落。如今，迈阿密大沼泽地恢复平静，但夜航的飞行员偶尔仍在雷达上看到一抹闪烁的光点，像一架信号模糊、编号未知的飞机。当他们尝试呼叫，频道里只有断断续续的噪音。人们称它为航空史上最著名的幽灵航班。有人说那是心理暗示，也有人坚信那些为责任而死的人还在守护天空。当游客走进佛罗里达博物馆，看到那块被烧焦的机体碎片，总会有人停下脚步，轻声念出那句录音里的话：注意飞行安全。也许这才是401航班留下的意义，不是恐怖，也不是传说，而是一种警醒提醒。后来的人，再小的错误也能毁掉整个天空。